震惊！晚上好呀。就是说，我临时把我的眼妆稍微加深了那么一丢丢，对，让它可以上镜，不然的话有点太浅了。谢谢毛瑞的奶茶。哎呀！就是一个只有几天的发色，对，对，就是一个只有几天的发色，没有关系，没关系。今天是一个很简单、很简单的妆，我就是临时加了一个闪片，加了一个红色。没有没有没有，就是怎么说呢？你们先听我一下，听一下我的心路历程是，我想染一个浅色。就是不管是橘色也好，粉色也好，紫色也好，或者是金色也好，灰色也好，它都需要漂，对不对？那我就先漂着了。漂着漂着，我觉得那个白金色好像也挺好看的。要不然就，对，然后那个发型师也跟我说，你也可以选择，就是暂时先不染，等你想起来你再染。我说那好吧，那我就先不染吧。然后因为他当时那个漂第二遍的时候，那个白金色真的比这个颜色浅，就是真的是白金色。然后。咱就是说，我就信了，对，然后，就是说其实还行，就是比我想象中的要好一点。如果妆化的浓一点，做个造型的话，换个衣服会好一些。对，谢谢吉利袋儿的夜蝶，谢谢你的夜蝶。我觉得这个发色在灯光下应该会很好看。然后要化一个全妆，要化一个很浓很浓的妆，搭配一下，然后换个衣服，就不能穿这个衣服，不然的话有点太奇怪了，对吧？好不容易换了个发色，肯定要维持几天。对，明天要拍东西，加这个绿衣服就有一种。就是我变黄了，你们知道吗？就是我的脸都变黄了的感觉。其实还好，把我的绿衣服挡住，你们把我只看我的头的话，其实是还行的，真的还行，就这颜色还可以。但是就算我换回发色，我也暂时不会换黑色了。对，因为我觉得你要染黑的话，那你再染别的颜色就很难。某一个动漫里的人，我也觉得秘制觉得还行，对，就是比想象中的要好看一些。对，如果做一个头发的话，应该会好一些。现在就是一个什么都没有做的状态，对，就是一个刚洗完头吹干的状态。没有没有换发色的特效。然后我在想，我明天要做一个什么样的发型？我明天可以搞一个卷的。对吧？就卷的那种，然后蓬起来，把头发蓬起来，然后底下卷一下。但是我要去借一下别人的染眉膏。这是真发，怎么就假了？你是不是没有看过女孩子染浅色头发？对，不穿绿色衣服会好一些。这个绿衣服真的太显黄了。对，可以染，就是。那个 Tony 老师跟我说，这个发色应该够你，就是先。适应几天，对，然后想染的时候再过来染。反正我钱是交过了嘛，然后到时候去染就好了。但是如果到时候我想染那种比较更浅一点的那种白色的话，就要再漂。但是我应该也没有那个想法，所以就应该不用再漂了。那不认识我了，就是说叫什么金卓维叉。这是真发，哎呀，是不是觉得很神奇？但是其实还行，其实真的还行。对，就是明天换一个造型的话，应该会好看一些。对，等看我明天的完整体吧。对，等我明天换一个显白的衣服，我不穿绿衣服。对，不穿绿衣服，我要换衣服，我要搞一个洋娃娃一点的头发，就搞那种大卷。然后把头发蓬起来，就没有那么奇怪，真的没有那么奇怪了。不要笑我。晚上好，晚上好。真的，是不是？把我这个衣服只看我的头的话，其实是好看的。真的，
没关系，就是说这个发色我们只维持一周，就最多一周，然后我们就去换别的颜色了。对，今天我进门之后看到的第一个人是刘杰，对，然后他没认出来我，他好像没戴眼镜，然后他没有认出来。对，我换个衣服就好一些，没关系，等明天看吧，明天我换个衣服就好点了。伤头发，你漂一次也是漂，漂两次也是漂，既然都漂头发了，那就漂两次好了，还可以染粉色，对吧？期间限定，是的。然后今天特别尴尬的是什么，你知道吗？好不容易上了电梯，我跟张世云说，希望从现在开始不要再碰到我认识的人了。结果到二楼之后，那个电梯一开，那个楼道里站了起码有六七个人，然后就是我直接感受到那个气氛，空气有一瞬间的凝固。对，然后就是说很尴尬，对，非常的尴尬。虽然都是小后辈，但是还是很尴尬。对，对，所有人都不说话了。先不告诉你们价格，等到我染完头发再跟你们说价格。就是有点社恐，对，有一点点社恐。其实离近了看的话，你们不觉得把我的脸挡住的话，这个发色还挺显白的吗？对吧？我涂的粉底液的颜色很黄，但是只看我头发和脸是显白的，这个颜色还蛮显白的，就是比我想象中的要显白。漂完第一遍才是真的精神小妹，真的我都被我自己丑哭了，我是什么颜色呀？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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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染头发相对来说已经算是比较便宜了。真的会这样？你看，只看我的脸，真的还挺白的。没有染完，对，只是漂了一下头发，对，还没有染。就是你们可能不习惯这个发色，但没关系，明天可以换，明天可以换造型，应该会好一些。对，应该会好一些，然后换个衣服就好了。之前因为黑头发没有办法染稍微浅一点的颜色，其实我本来想染橘棕色的，就是橘色的棕，带一点橘色的棕色，但是橘棕色也要漂，所以我就想着既然都漂了，那就漂两次好了。而且我下面的头发跟上面颜色其实还不是特别一样，因为我下面之前啊这样看是金黄色的，因为我下面之前染过那个偏深的颜色，所以就不太好褪色。对，但是我上面就好些，因为上面是我没有染过头发的那个颜色，就看上面就是白金，下面就是有一点橘色，有点橘色的金色，你们看出来吗？单看头发颜色是好看的，就是还挺非主流。哎呀，真的是，你们习惯一下嘛，就是习惯一下就好啦，对，稍微习惯一下下好啦。真不是土黄，这不是土黄，土黄哪里是这个颜色啊？真的是，让我不行，我的发箍怎么也是绿色的呀？我的发箍怎么也是绿的？这绿色就显得我好黄啊！我得换一个颜色，明天搞一个显白的颜色。哎呀，卡住我的耳朵了。戴上发箍是不是就好一些些呀？但是戴上发箍怎么显？我怎么有点黑，有点黄？哎呀，这样还挺可爱的，有没有？其实还挺可爱的，就是我眉毛的颜色有点深，忘了我还没有染眉毛。对 ，DJ 不放歌了，对，DJ 今天不放歌了，DJ 今天是限定很短很短时间的直播，就是给你们看一下我这个颜色，对。对，我要跑路了，就是说人今天要跑路了，人今天要好好适应一下这个颜色，然后明天要做一个造型惊艳你们，当然也不知道是惊艳还是惊吓，反正就是明天可以期待一下，对，看看会是什么样子，反正我觉得我可能也就染这么一次这个颜色，对，可能也就是一个期间限定发色，就是一个非常非常限定的发色。
色。看，你们不是说我这个颜色，还有人说我这个颜色不好看吗？那正好就可以不用看了。哼，但是我觉得还行。对，其实还可以。给了心理预期，不会被下课还行。就是说很神奇，我明天要找找看有没有什么适合金色、金发色的眼妆，然后眉毛要搞得浅一点点。哎呀，我这个眉毛现在太深了，来点酷姐姐自拍，对吧？戴上头箍，我的这个头顶就显得高了一点，就蓬了一点，然后整体看起来其实就还可以，还挺可爱的，对吧？是还可以的，而且金发色，你们不觉得金色会显得我的脸的轮廓很流畅吗？因为它是一个膨胀色，对吧？对，想法是在变化的。我的眉毛可以，没事，到时候再给它染一下就行，没关系。黑发和其他颜色，但其实棕色你们都认不出来，棕色你们也说是黑色，但其实不是。哎呀，黑色我其实不是很适合黑色，对，我适合棕色。黑色太闷了，我黑色的话特别的闷，会显得我的头很重。对，因为我不是一个特别瘦的人，所以我黑发色会显得我的头非常的重，但是棕色就会好一些，就会活泼一点。对，我不适合黑发。这个帕色配西装，你让我去跳终极任务吗？棕色啊，但是有区别，有区别的。你看一下我的黑色，再看一下我的棕色，其实就能对比出来的，尤其在阳光下还是挺明显的。嘿呀，对，直男就是这样的，直男看不出来，直男只能看出来彩色和黑色，棕色一律认为是黑色，但其实不是，只是一个期间限定发色。没办法，这个痘还没好呢。对，这个还没有好，所以就是说明天只能靠 P 图老师来 P 一下了。怎么突然觉得我这样看起来有点像那种巴啦啦小魔仙里面的那个小仙女，这个发色，对吧？这个还没有好，就是说很难，但是我明天要拍生洗，只能靠 P 图了。不过还好，我其他的痘痘倒没有什么了，就这一个比较大。不是哦，对，是的，摸仙宝，嘿呀，是不是觉得下一秒就要变身了？对，马上拿起那个变身器，我要变身！发生什么事了？发生什么事了？发生什么事了？什么鬼？小兰姐姐是这个发色吗？我不记得了。我怎么了？我怎么了？反正就是蛮神奇的，就是说，谢谢塞纳和小鱼仔的荧光棒。哎呀，差不多是吗？啊，没关系的，反正一周后它可能就变成别的颜色了，说不定它就变成了橘棕色，说不定它就变成了灰色，说不定它就变成了粉色，也有可能变成了紫色，都有可能。反正这就是一个过渡的发色。对，发生什么事？就是我去染头发，结果漂到一半，我想着算了，就先这样吧，下次再去染。对，就是一个染到一半的发色。变身后的，怎么回事？是抖 M 吗？哎呀，就是突然换了一个发色，对，就是给大家增加一点新鲜感嘛。毕竟老看我深发色也看多了，我你想想看，我都入团这么几年，我只染过一次头发，对吧？只染过一次棕色的头发，然后还是要偶尔换一下造型，给大家一点新鲜感的。不会再收一次我的钱。对，是的，换发色啊、但是只是一个短暂的换发色。我觉得其实还行，看习惯了，觉得还可以。自己买染发膏去理发店染，这样吗？嘿呀，
太新鲜，什么？对呀，都不认识我了，还以为是换了一个新推呢，对吧？自己的推去哪里了？不见了，不认识他了。然后这个小女孩还可以，不，你应该说美女，你谁？我觉得还可以，我也觉得还可以，真的就是可能是男孩子和女孩子的审美不太一样，我觉得还可以。冷色系，我之前好像没有尝试过冷色系，看多了就可以，就习惯了，完全没有转对。到底是两个人，谢谢凤哥的奶茶。对啊，叫我说美女你谁？新头像，不会是新头像。对，新头像应该不是新头像，应该是之后还会再拍一次吧。这个应该是，只是拍生写。对，没关系，反正就是一个期间限定发送。对，就是一个期间限定发送。没关系，一个星期后就变成别的颜色，这只是一个限定的发色，对，就是偶尔要换一下那个风格，对吧？也要时尚一点。金发深洗，对呀，你看啊，我之前都是黑发或者是棕发，对吧？就是觉得没有什么新意。但是这一次深洗它是金发，而且有可能是，可能我偶像生涯的这么几年里面，或者是之后的几年里面，可能也就这么一次金发，对不对？也就这么一次。而且明天，哎，明天要拍拍立得，我不知道，应该不拍吧？不拍的话应该就还好。拍的话，啊，对，我们自己有拍立得，可以自己拍，真不错。而且你不觉得这个发色就是很像洋娃娃吗？如果那个妆容到位了，然后眼睛搞得大一点，然后穿洛丽塔就是很娃娃呀。对，限定版。布丁狗如果帽子和毛一个颜色，那可是布丁狗的头发不就是它的毛吗？对吧？本土狗，不，你们知道吗？我今天染完头发之后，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土狗。就是刚染完的时候，我的那个妆不是特别的淡嘛，就是觉得特别不配这个头发。然后我就觉得我特别像一只土狗，主要是穿这个衣服也显我很黄，然后妆又很淡，然后我就觉得我像一只土狗，就是不时尚。然后我出门就看见了一只，就是又像哈士奇，又像柯基的一只狗，然后我在想，它是不是那个柯基和哈士奇的混血？因为真的很像。脑补功力不够，7天后见，可爱型。对，我也有洛丽塔。嗨呀，1周后还没有想好，对，先想着吧。开除？为什么土狗就是那个小土狗？不就是这个颜色吗？就农村的大黄，你们有见过大黄吗？就是农村的看家的那个狗狗，很大只，然后是土黄色的，就是底下这个颜色。对，不是上面这个白金，是下面这个土黄，真的很像。哎呀，对，这个发色是不是很新奇？什么看家？什么鬼呀？那我肯定也是一只可爱的土狗，对吧？土狗又不一定就只是大狗狗，还有小狗狗。就农村的，我觉得农村的好多小狗都是黄色的，就算是小狗也是黄色的。可爱的金毛，不行，金毛体型太大只了。哎呀，金毛狮王啊！我明天可以搞一个。你们有没有觉得我下面是金发？我下面是黄金的那种颜色，是金发，但是上面是白金。看，只看上面的话就是白金，然后下面的话就是偏棕一点的金发，好神奇！泰迪什么鬼呀？可爱是可，哎呀，1星期后我就换了，真的是。对，我觉得我可以那个出 cos 了，这个颜色很动漫。
哎，你们说我染了金发之后能不能变成富婆？就什么鬼？就是说不定会带来一些些好运，对，好像也不太可能，就是我在做梦可能。做个那个，我想做卷发。啊，马上就跑了，马上就跑路，钱包更空。啊，但是现实是我是那个负债的负的富婆，太难了。哎，我忘了我买的冰淇淋化掉了，看，我忘了吃了，打没。对，今天就先不播了，我明天再放歌。对，今天就是一个限定，给你们看一下发色。对，就是刚染完头发，给你们汇报一下。对，让大家先来熟悉一下我的新发色。对，不要明天看到我开直播了，就是都在说哇，你是谁？你是谁 ？OH 去哪里了？翻牌，好的，一会儿回。我昨天睡了一天，而且我跟你们说，我昨天晚上不翻牌。然后我的那个手机都没充电，放在边上，结果睡着了，就是眯一会儿。众所周知，我眯了一会儿，眯到了早上。然后我晚上做了一晚上数学题，最后没解出来，给我自己给气醒了，就很搞笑。然后还梦到了前辈，我梦到我跟一个美女前辈是什么？你看，女孩子就喜欢这种颜色，你们男生不喜欢。真的睡了一天，我看到你们，你点了什么歌了？我看到了。什么呀？你不是没发翻牌吗？晚上好，晚上好。哎呀，就是说，搞一个大卷吧。可是黑长直大波浪很不适合我。我只能说，就是大家还是做适合自己的造型吧。对，适合自己的，别人才会觉得好看。不然，如果说我不适合大波浪和黑色的头发的话，会很奇怪。谢谢52TZR的荧光海，谢谢你的荧光海，对吧？就比如说我的五官就没有那么的浓颜，然后我如果搞一个黑色的那样的大波浪，很明艳的大波浪。会很奇怪，会像我偷穿了我妈妈的衣服的那种违和感。红色毛爷爷的颜色，我不染红色。月亮，我看了月亮。什么啊？真的吗？啊，这样吗？染头发是因为最近大家都，就是说中心10个人里面可能有4个是红头发，2个是粉头发，然后顺带着1个是其他颜色的头发。哦，可能1个2个是金发，对，就是这样的。然后其他颜色，其他人可能就多多少少也染了棕色什么的，因为大家疫情期间不能染头发，可能大家都就是对这个发色容忍度就已经达到了极限。红头发，超级多的红头发。那天口音，我应该什么口音啊？我应该什么？台湾腔吗？还是说日文？对，我觉得有时候换发色就可以换换心情，对吧？也不是放飞自我，就是单纯的换一个发色。毕竟之前一直可以出门的时候，大家都可以换发色，然后现在就不能，那段时间不能出门嘛，然后大家就只能就是守着一个发色，就是有点腻了。毕竟是年轻的女孩子嘛，而且你想想看呀，我们年轻的时候就是可以染，就多尝试一下这种鲜艳的颜色。毕竟等到我们40多岁、50多岁了，就是不太适合染这种发色，就再去染的时候可能就不是那么的好看了。对，当然没有说40、50岁之后不可以染这种颜色的头发，只是说可能就没有年轻人染了之后那么好看，对吧？换不了心情，那确实是。如果可以把心情换了，就更好了。有头发的时候，对呀、啊，就是想着年轻的时候可以多搞搞那种比较跳的发色。而且我以前没有染过这种比较跳的发色嘛，毕竟我觉得我都是吧，这么多年了，我都没有尝试过。我染头发，我第一次染头发还是我入团之后，还是我入团2年之后我才染的头发。你们想想看，对吧？
渐变色，我倒是有想过，但是暂时没有特别想染渐变色，而且我觉得染完渐变色之后很麻烦。产安怎么评价？他没有认出来我，对。其实我认出来了，我为什么认出来呢？因为我觉得大街上不会有别人染这个颜色。什么鬼啊！银白那不行，老了就染黑了，对吧？之前我都没有染过别的颜色的头发，会变成我房间我发的那张图，哪张图呀？秃头小宝贝可爱型。哎呀，真的，我今天观察了一下，在大街上真的只有我一个人染了这个头发，就也可能是大街上就是大家平时很少染这种时尚的发色，就过于时尚的发色。然后，但是我觉得在中心的话，这个头发一点都不违和。虽然小后背还是盯着你看了。对，就是我都有点尴尬了。有粉毛，有红毛，你不能说红毛颜色就不跳是吧？你不能只针对我们金发，这种时尚。嘤嘤嘤。对，今天那个 Tony 老师还跟我说，就是他跟我说要不要考虑红发，我说就是最近染红色的太多了，我不想染红色。然后他说那粉色和紫色呢？我说。还有别的颜色吗？他说要不你试试绿色。我说那个啥，要不还是算了吧，我觉得冬天挺适合绿色的，就是说夏天还是算了吧。因为你看我今天穿的也是绿色，如果再染一个绿色头发会不会很奇怪？生活中心是这样的，贼拉风，哇，这样嘛，蓝色也是好看，但我觉得我可能不太适合蓝色。讲起话来我也不知道，可能是一个习惯问题，但是我确实觉得我这个样子发质看起来就不是很好的样子，就是有点像扫帚。可能要用一下那个什么护发的产品，要经常去护理头发。没有变黑，离近一点给你们看，我没有变黑，来证明我自己。哎呀，证明一下，我的脖子比我的脸黑，我的脖子比我的脸黑，这不是因为我没有涂粉底，是因为我的脖子本来就比脸黑，很难过。就是我素颜，我的脖子也比我的脸黑，非常的难过。没有显黑，没有显黑，我下次一定要把我的脖子也打白一点，真的是。不然别人老说我粉底没有涂脖子，其实不是，只是我的脖子比较黑。浅色系，但这个其实真的还好，这个颜色没有那么显黑，比想象中的要好一些。哎呀，我要溜了，因为我还有20%的电，快没电了。对，哎呀，拜拜。爸爸，我要去吃饭了，我好饿，我中午都没吃饭。粉色头发还好啦，口袋没有关闭画面。你在想什么？你马上要被我插出去了。哎呀，我要吃饭饭了。你要看别人的直播是吗？是吗？真的吗？哼，工资哦，工资明天我去办公室看一眼那个工资条。看一下工资条，看扣到哪里了。应该，可是我想了一下，上个月我应该没有，就除了公演场次不够之外，应该没有其他被扣的项目。我觉得，对吧？我也不养猫，我不养小动物。一定要看明细。什么？发现魅力？我发现女孩子对这种，就是。比较明亮的发色接受程度会比较高一些，男孩子的话大家可能还是比较能接受棕色。但是之前不是有句话叫什么，我喜欢黄头发的妹妹是吧？你们不喜欢黄头发的妹妹吗？我还以为说是看了今天的直播扣了，怎么就不喜欢黄头发的妹妹了呢？黄头发的妹妹多时尚啊，对吧？什么？竟然有这首歌吗？
没关系，我会在下次开会之前染回来的。我会在下次开会之前染成一个相对来说不会让叶总在一群人中间一下子把我抓出来的发色，或者说实在不行咱就戴个帽子，就给它遮得严严实实的，就戴个假刘海，戴一个黑色的假刘海，就看不出来了。对，是的，黄头发的漂亮的妹妹，我不漂亮吗？你这样说我不好看，你完蛋了。我肯定先不染黑，我先不染黑。我们要搞剪发了，同志们！呀，现在很开心，就是说，然后我要买假发片了，就是说，我觉得我这个头发可以垫一下，垫一下就会显得很像洋娃娃。哎呀，好啦，拜拜，我要吃东西了。发根漂了，但它好像没有特别那啥，没关系，到时候再去补一下好了。反正过几天还要去嘛，对吧？顺便把眉毛漂了。如果我的五官可以更立体一点就好。好啦好啦，买了吃的，我买了吃的，但是还没有拆。好啦，拜拜。下巴长痘，对，还没好。拜拜，吃饭去了。明天见，明天见，明天来看我的卷发。拜拜。